本期视频我将跟大家分享 Helinten 最新的一款可以适用于我们亚马逊卖家在产品上架之初或者是在产品上架以后进行listing 或者产品相关问题调研的工具叫 Helinten 的一个 Audience 功能Hello， 大家好，我是跨境小学生Sean。那么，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我简要的介绍一下我的频道。我的频道主要聚焦跨境电商、亚马逊以及独立站的相关的干货知识分享。如果你有志于从事跨境电商行业，请记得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哈。好的那么今天跟大家分享一款Helinten 最近刚刚上新的一款功能那么叫做这个 Audience那么这个 Audience 呢是在它这个 listing 优化器里面呢有一个 Audience 新增的，就是可以测试市场关于你产品的方方面面的一个反馈比如说你的产品主图、你的文案、你的图片，乃至你产品的一个设计初衷那么之前呢看过我视频或者文章的小伙伴应该知道，我之前介绍款工具叫 Picfu 是吧那么这个 Picfu 呢目前也做了一个改版那么 Helinten 的这个 Audience 功能呢，其实它的一个内核其实就是 Picfu 里面的它的一个测试的一个功能把它内置到 Helinten 的 Audience 里面了我们创建一个有关我们亚马逊产品 listing 的一些刚刚提到的那些点的一个测试的一个功能那么很多小伙伴说具体怎么用是不是那么我们随便找到一个产品比如说 barbecue gloves 这个词那么大家在搜索这个关键词以后带出来的各种各样的一个搜索结果对吧那么我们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就是这个主图部分那么主图有各种各样的一个方式对不对你看有这种比较有单调的这种是吧有这种纯白底的也有这种什么带有一些配件的是吧还有什么还有带一些这配件是吧还有一些应用场景的，比如说像一个像这种带有这个火呀冰这种能够比较明显的体现出产品特性的一些主图其实这个主图部分是我们用来进行 A/B 测试，或者说我们对 listing 进行一个点击率提升的时候非常重要的一环因为点击率提升紧接着后面才会影响到我们的一些比较转化相关的一些数据那么我们如果说大家想要快速的能够来测验一下，比如说我最近点击率比较低，想要去提升一下我的产品的点击率那么我又不想把我目前现有的主图进行一个变更，影响我销量，因为我这个在测试的过程中其实我也不知道它能不能究竟能带来好的一个反馈嘛那么在这种不太这个确定的情况下呢，那么我们可以通过 Helinten 的 Audience 来去提前的来做一个预判那么如何使用呢？我就先跟大家介绍一下首先呢还是这样，我们先来到 Listing Optimization 下面点击 Audience然后呢就进入到这个画面这个画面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你是用现有的这个调研的一个创建器还是你从头创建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就用现有的这已经创建好的一个这个规格一个模板来使用吧那么第一步呢就是说你调研的一个方向和起点是什么一般来讲其实我们调研的方向就是比如说它可以有一些产品特性你产品的一些文案甚至整个 listing 呢都可以用来去进行一个审核那么我们这里面选择一个主图然后后面还有一些比如说产品设计产品概念之类的这些还有产品标题等等然后呢大家就按照自己实际的一个情况去挑选比如说你想去看一下你在目的国站点，尤其是美国站产品没有正式推出之前这个消费者的一个反馈你适当的去做一些调整是非常有帮助的对吧那么这里面我选择一个主图选择主图以后呢，我们进行第二步第二步呢，它会有一个预设的一个问题的一个模板比如说你想去调研消费者有关你的这个刚刚选定的这个产品或者这个测试方向调研方向的一个问题那么比如说你它有举两个例子有三个例子有说你这个主图会让你怎么样觉得这个产品第二个呢几个主图比如说2到3个主图排在一起，哪一个主图会让你更有购买的一个欲望然后第三个就是说第三个其实也是一个意思那么也是在这个主图上面你更觉得哪个产品更容易打动你对于我们来讲其实就选择第三个对吧我们想或者是你直接选比如说which picture make you most want click 比如说你就更想点击那么这个产品的一个 listing 的那你就自己按照语言中文或者是你变成这个通过谷歌翻译把它翻译成英文贴到这里面都是一样的在这下面写上也可以的
你也可以不按照这3个模板啊。这里面的话，我为了方便啊，就选择第3个模板了，就是哪个主图对于你来讲，你会觉得更有意义啊，更能打动你啊。然后呢，接下来我们就下一步啊。下一步的话，就是把我们提前选好的几个主图，比如说我一次性的上传了2到3个主图的时候，我看哪个主图更能打动消费者啊，让人们去做一个这个筛选啊。这完这个以后呢，到了第4步。第4步呢，这个就是一个重点的部分了，就是你测试或者说你进行调研的人群是什么样的啊。那么第一个呢，就是一般人群啊，那他没有做一个区分啊。那么我们这里面选择 custom 啊，我们选自定义啊。自定义对于我们亚马逊卖家来讲啊，首先我们肯定是想做一些，比如说跟你产品目标受众相近的。你比如说你的产品是母婴产品，你肯定是购买的一个客户啊，母亲比较多，对，女性比较多啊。那么你设定一个人群，比如说是35到44之间的女性啊，这样对吧啊？然后呢，我们其实还要它是一个什么亚马逊的 Prime 会员，对不对啊？那么我们选择这3点然后下面还有很多它的一个这个买家的他的一个调研者的他一个画像啊，这里有很多啊，比如说有的像是比如说他的一个这个社交媒体经常是在哪里面玩的啊，比如说像 Reddit 的用户，还有的是否有这个吸烟习惯的啊等等啊。你选的这些选项越多呢，你的这个人群受众就越细分，当然了，相对而言它的一个调研费用就越贵了啊。那么我们的对于主图部分，我建议大家其实把我们主要受众的几个点就好了。首先第一个就是你的一个必须要选择亚马逊的 Prime 会员，因为我们是在亚马逊平台上面售卖产品，对不对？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最好跟你目标受众的一个性别相近啊。第三个是年龄上你看看能不能锁定你的受众他的一个年龄大致是多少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年龄，要不呢我把它也去掉就好这样的话呢，我们看看我们的这个调研的费用就降低到$70了，对不对我们再往下看然后呢，这里面有一个人群呢，比如说你想调研50人的、100人的、200人的、500人都可以，是吧？我们选择50人就可以了，然后再点击下一项然后呢，这里面还会有就刚刚提及的，比如说你更细分你的调研人群，他所属的一些使用比如说他的行为习惯比如说他经常用的这个手机的一个 app 等等那么我们这里面就不做一个调研，因为我们只做一个主图部分的一个点击率的一个测试调研，是吧？那么这3点就可以了，比如说平均年龄性别然后种族什么的，对吧？这福瑞部分我们就不管了，对吧？我们就这么着了然后呢，再往下就是你的一个报告里面会包含的，比如说它的一个年龄区间受教育程度、性别收入的一个这个区间然后种族对吧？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再往下看那么就是一个确定你的一个这个产品的，你确定一个你调研的一个这个报告包含哪些对吧？然后呢，就一共是$70，然后呢你就付款就好了这里面要跟大家说的就是我们这些调研的时候用它大家可以用的点就很巧妙，大家可以看有关主图部分你甚至你的 logo 设计你的这个有些咱们同学们有的用的这个视频的，有时候会用到一些这个插曲，对不对插曲有没有能打动人的视频里面比如说产品描述部分甚至5点写的怎么样都可以去做一个 A/B 测试那么我们其实自己在没有用到这个测试之前，我们自己通过就可以一个产品用不同的变体、不同的主图带来的点击率就不同，它的销量就有一些些许的差异我们有一个采用了新的主图的，它的点击率销售这个速度就明显比那个老的产品要卖得快一些相同的产品只是不同的主图展示所以说呢，它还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尤其是有些卖家，我知道大家在完成品牌备案的卖家在后台也可以使用一个叫做这个 A/B 测试的，亚马逊官方确认的，对吧？当然那个呢并不是你店铺里面全部产品都可以使用的，它也是筛选一些你流量高、销量好的才会给你相应的这个机会这个呢，就我们大家花钱就可以进行一个测试的然后我还有一个就是说，大家有些像产品的概念、产品的设计有一些新的点子那么在这里面都能有一个机会去进行验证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功能
好了啊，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的这期视频啊，我们下期视频内容再见，大家拜拜。